廿多年来，因为印度都市大楼的楼档拿来种菜嘅，加育蜂嘅用嚟呢，全世界都遇到同蜂嘅大量消失的问题。美国、法国、日本也等国家开始推行替都市育蜂嘅。宜兰大学生物技术同动物科学内嘅教授陈义文，廿多年来未替台湾来吹通哦，现在因为都会区农药嘅污染相对较少。也蜂嘅呢，如果是在生存传胎，由义文团体同企业也加入，还可以替都市育蜂嘅课程，带大家向下来看。规村的人佢哋碰上顺风，逐定防护伞同水交通。也请年度风有家庭主妇，两子爷无就去两公婆，家条都系都市育蜂的课程嘅好嘢。一礼拜有2日，我来看自家附近的碰上。等一下我们要算蜂盖，蜂盖我们要用数字去算。好。哦，然后幼虫跟卵的时候，我们一样是看。那基本上幼虫跟卵的话，我们今天有看到幼虫，有看到卵，就代表正常。就打勾就好了，没有幼虫也没有卵，打叉叉。啊，有幼虫没有卵，我们就写没有卵。看到一层一层的叶蓬嘅满天比，一般人看到可能早就走到明星市嘅，不过也条好嘢係險嘟嘟嘅。未來上夜課，有位人係懂上一啲用嘅育蓬嘅，有位人係想講對蓬嘅了解就唔會講記。哦，就是我在修剪树篱，然后就突然剧痛，然后我就赶快逃，然后后来是我们就要去医院，所以有那一次被蛰的经验以后，就是很怕蜜蜂。那从此看到蜜蜂都逃，那我就想说，我既然那么怕，我就干脆来把它了解一下。我们那时候就是很好奇，什么叫城市养蜂。因为我觉得说台北市区你要在大楼的楼顶会有养蜜蜂一群在那边，难道应该讲说住家不会抗议吗？我住在林口，那我娘家的地方因为有一片农田，所以我是希望说在农田的旁边呢种植一些花，因为我希望说花其实除了观赏以外，再来就是让蜜蜂有一个食物可以找来吃。潘日航育蜂嘅課程嘅語文團體，認真工作嘅素材就啲喺台北信義區嘅富山，也特別嘅生態豐富，故所平常時出題有攀語文發通，加到咩希望攀地位環境教育。我覺得我現在看到的孩子，包含我自己的，90%的孩子都很害怕，他們不是只有害怕一隻蜜蜂，他們害怕一隻螞蟻，因為他們或許在成長的環境裡面。跟自然已經脫節了，說希望借由這些實地放的這些風向，可以讓來這邊啊，不管是來參加活動的也好，或者是我們社區的一些學校的學生，可以實際來看一下蜜蜂是怎麼樣的一個昆蟲，然後它們的一些生態。那我更希望就是說，後續我可以有一些系統性的課程，可以讓更多的人來參與這個部分。多年來，全世界嘅蜂嘅小家眾多，唔但唱有民間團體關心，指導先生可創意認為，是有啲都市風育蜂嘅，將會有很卡多年來注意到亞雜問題。我對它的定義是在於說保護這個環境，因為你在經由養蜜蜂的過程，你會知道這整個環境是哪些東西對蜜蜂造成傷害，所以這個時候你就會去關心環保問題，去關心一些環境的議題。你就會關心說，是不是應該不要使用農藥？我們是不是應該要推廣一些有機的東西、無毒的農業？所以這個是更上一層的意義。第宜蘭大學甚至大樓嘅流動檔，共有咩有動到嘅膨脹，一條膨脹係對蜂嘅一定有研究嘅權威，陳義文教授同學生嘅向下照顧嘅。
曾高松认为，都市杜荒卡无农药，是为做好环境嘅两面化，棚嘅未就做得啲都市杜荒生存下来，韩国紧传推下去。相对在都市来讲的话，我们都市各位想象一下，我们都喜欢开花的植物啊。今天有这个草花开了，可是它可能很快就谢了，我们就赶快又换另外一种草花来种它。所以对蜜蜂来讲呢，它反而是在都市里面，它四季不断的有不同的花在开，所以也就是说，它有源源不绝的食物来源，不像农业栽种地区，它可能全有或全无。不过，棚嘅啲都市杜荒外观为一步嘅温度控制未系动态嘅问题。在楼顶上养的话，其实一开始蜜蜂会有所谓的适应的问题。那一开始它出去会找不到食物，为什么？因为这不是它熟悉的环境。对，那所以我们一开始在楼顶上养的时候呢，其实蜜蜂损耗蛮多的，就是因为它出去回不来。因为那楼顶大概你也知道，台北是30-40层楼高的楼顶，那其实它飞回来也是有困难度的。因为屋顶通常没有遮盖物，用了一个简易的帐篷来遮盖可是这个帐篷有时候还是一天当中某一段时间，它温度还是稍微比较高一点所以在顶楼养蜂，第一个要克服夏天这个蜂群温度太高的问题，你要想办法去克服。第二个，那到了冬天，又会面临到像北部地区东北季风太大、下雨的问题就是等于冬天它要防寒，夏天的话呢，最好能够散热。经过实验，陈义文教授未发现，啲都市杜荒育棚嘅其实对生态有近视嘅作用。各位都知道，蜜蜂有所谓的生存生态上的危机。那如果在农业栽种地区里面，哪一天蜜蜂没有办法生存了，那可能我们在都市养的这个蜜蜂是一个预备部队因为人类需要蜜蜂来授粉，才能够有高品质的蔬果可以吃如果没有蜜蜂就没有授粉，没有授粉可能就没有食物可以吃。如果你这个地方是有污染的话呢，我们可以检测它的花粉也可以看出你这个地方环境的品质好不好。环境係好也係壞，看棚嘅嘢多少就低。大幫育棚嘅，就地的棚嘅生存嘅地理環境，面對未天初生存嘅地。學育棚嘅也好運通，啲台灣上2萬張意思。好在講，一般民眾看到棚嘅行係單單就會驚，故所謂吹講行係無按規。